夜幕下的埃及，风吹过沙海，在那片沉默的金字塔之下，或许藏着人类从未触及的世界。Hello， 大家晚上好，这里是夜话 FM1989，我是老布。今晚呢，咱们来讲一讲沉睡在沙漠中的秘密。4000多年前，古埃及人建造了金字塔。它们不仅仅是陵墓，更像是刻在地表上的谜语。无论是吉萨高原上那座哈夫拉金字塔，还是守护在一旁的狮身人面像，它们都似乎在提醒我们，关于人类从何而来这道题远没有被真正解开过。金字塔下面到底有什么？这个问题，考古学家和科学家已经研究了1个多世纪。最新的研究来自意大利比萨大学的一组团队，他们使用高分辨率雷达对吉萨高原进行了探测，声称在哈夫拉金字塔的地下深处发现了复杂的人工结构。根据这份报告，雷达数据显示，在地表以下大约600多米的位置存在一个螺旋状的竖井，周围分布着12根对称排列的柱体结构。这些柱体的形状和排列方式与金字塔的几何角度有一致关系。在更深的地方，他们还观测到一个与水系相连的空腔。研究者推测，那可能是古埃及时期的一种供水或仪式系统，也可能是某种象征重生的圣域。项目负责人马兰加教授在报告中写道，信号的反射十分一致，不像自然地层的产物。我们认为这些结构是人工建造的。他们使用的是卫星合成孔径雷达技术，从2颗地球同步卫星向吉萨高原发射脉冲波，再通过反射波形拼接3维数据。但问题在于，这项技术是否真的能穿透那么深的地层，目前还没有共识。来自丹佛大学的雷达专家劳伦斯·肯尼尔斯教授指出，雷达波穿透超过2000英尺的岩石层几乎不可能，地下水层、岩层裂缝、温度梯度等都可能造成信号失真。他认为这类图像有很大的算法解读风险。目前这一研究结果也没有得到埃及官方的实地考古验证。多家机构，包括 AFB 事实考察中心，都指出这类地下巨型结构的新闻标题带有夸张成分。也就是说，目前我们有的数据只能说明地下存在异常反射区，并不能证明那里确实有密室或人工建筑。事实上，这并不是第一次有类似的发现。日本早稻田大学和埃及考古部门在2024年公布过另一份报告，他们使用地面穿透雷达和电阻率成像技术，在吉萨西侧墓地发现一个 L 型的异常结构，深度大约在3到10米之间，呈现角度分布，形状非常规则。科学家认为这更有可能是人工回填的遗迹或未完成的建筑基础。如果我们回到历史文献，会发现这种地下世界的说法并不新。公元10世纪，阿拉伯史学家马苏迪在著作中提到，在狮身人面像和金字塔的下方存在一个被称为智慧大厅的密室，里面保存着人类最早的知识和艺术。更早的古希腊史学家希罗多德也提到过埃及地下迷宫的存在，他自己声称自己亲眼见过无数宫殿和柱廊组成的建筑群。古罗马学者普林尼、斯特拉波等人也写下过类似的记载。这些传说后来被20世纪的神秘学者重新引用，尤其是美国沉睡的先知埃德加·凯西。他在上世纪30年代的预言中说，狮身人面像的爪下有一座被封印的智慧大厅，当人类准备好理解自己的起源时，那扇门将会被打开。但这些说法从未被考古学证实，也没有地质学依据，它们更多的是文化线索而非证据。与这些传说最接近的一次科学争议出现在1991年，美国地质学家罗伯特·肖克
在狮身人面像进行实地勘察时发现，岩体的风化痕迹不是由风沙造成的，而是由长期降雨形成的。如果他的判断正确，那就意味着狮身人面像建造的年代可能早于埃及变成沙漠的时期，甚至要往前推数千年。这个结论一度引起轰动，但不久之后，埃及古物局叫停了项目，研究团队被迫离境，所有影像资料被封存。几年后，古物局局长哈瓦斯博士宣布要重新研究金字塔地下结构。在一段电视片段中，他被拍到从狮身人面像的一处开口进入地下通道，并兴奋地对着镜头说：“我们进入了从未被打开的密室。”但那段录像在最关键的地方戛然而止。此后，官方没有再公布任何数据。现代科学更倾向于把金字塔视为一个分层的建筑体系，内部包括王室墓室、走廊、空气、井等，这些都是通过精确的几何规划完成的工程。目前公开确认的新增结构包括 Section Pyramids 项目发现的一条9米长的隐藏通道，位于胡夫金字塔入口上方。这种方法比雷达更适合高识别密度岩体中的空腔。这个发现说明金字塔内部确实还有尚未被完全揭示的部分，但规模远没有传说中的地下城市那么夸张。至于雷达探测的深层信号，科学家们提出几种合理解释。一种可能是古埃及时期的水利或排水系统，一种是未完成或废弃的建造通道，也可能是仪式性建筑或象征性的再生空间。当然，极少部分学者认为那可能是更古老文明遗留下来的遗迹，但这种观点目前缺乏放射性测年、文物样本和地质层对比的证据，更多停留在推测阶段。从地质角度来看，吉萨高原由石灰岩和砂岩构成，地层内部存在天然溶石空洞、水势裂缝和断层，这些地质特征在雷达成像上极容易被误读为人工空腔。因此，要证明这些结构是否真的存在，唯一的方法是钻探或者地质采样。然而，由于埃及文物保护法极为严格，任何涉及金字塔主体的钻探都需要政府批准。这也是为什么相关研究一直停留在非侵入式技术阶段。金字塔之所以重要，不仅在于它的建筑奇迹，也在于它是人类早期工程、宗教和权力体系的综合体现。它的设计符合天文对齐，边角偏差小于半度，每块石块的平均重量在2吨左右，总石块数量超过200万。即便按照现代标准，这仍然是工程学的奇迹。在过去的几百年里，科学家从结构力学、地震波传播、古代测绘技术等角度进行研究，确认金字塔的建造方法更可能是通过坡道系统、滚木运输和精确的几何分层实现的，而非外星科技或反重力理论。从目前的数据来看，金字塔下方确实存在部分未解的异常信号，但是否真的有大型地下空间，还需要进一步验证。也许那里什么都没有，也许那里有被自然掩埋的建筑遗迹。在科学的意义上，我们现在只知道一点：金字塔的内部结构远比我们以往认知的更复杂。而在文化的意义上，这座建筑仍然是人类对未知世界的最大隐喻。所以这期节目的结论呢很简单，雷达数据呢不等于密室证据，也就是说，雷达探测到的未必是真实的秘密空间，传说呢不等于事实。辟谣哈，科学呢仍在进步，但是金字塔呢依旧在沉默。真正值得关注的呢不是神秘的传说哈，而是人类呢一直不懈努力的去探究这些秘密的勇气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啊，这里是夜话 FM 1989，我是老布，感谢您的收听收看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